加州各城市奇葩法律。针对整个加州奇葩法律：一、自动驾驶汽车的时速超过60英里是违法的；二、妇女穿家服开车是违法的。圣地亚哥的奇怪法律：一、房子上悬挂圣诞彩灯的房主可能会面临高达$250的罚款。洛杉矶地区奇葩的法律：在 Hermoso 海滩的高速公路上撒盐是违法的。二、在长滩禁止把除汽车以外的任何东西放在车库里。三、在 Downey 你不能在街上洗你的车。四、在洛杉矶，如果你没有得到邻居的许可就给他们洗车是不合法的。 The Blasey 只有拥有至少两头牛的人才可以穿牛仔靴。旧金山湾区奇怪法律：在弗雷斯诺，游客不能打扰城市公园里的蜥蜴。二、在旧金山，携带装在篮子里或暴露的容器里供人食用的面包、蛋糕或糕点是不合法的。三、在 Chico 的人行道上打保龄球是不合法的。四、在旧金山，在公寓和酒店的车库里存放汽车以外的东西是违法的。五、在伯克利 Berkeley 早上7点前用口哨召唤走失的金丝雀是违法的。六、在旧金山的市场街上遛大象是违法的，除非用皮带拴着大象。七、在圣何塞养2只以上的猫或狗是违法的。八、在旧金山，任何被列为丑八怪的人都不能合法的走在任何街道上。